田小爱十字启蒙之工程车救援队。在这个美丽的森林里，住着一群可爱的汉字小精灵。快看我，瞧我的！我喜欢踩轮胎，踩着轮胎前进可真好玩。刚刚好险，差点就和小精灵们撞上了。警车，我在这里，我有事情汇报。不好，有情况！的士车，你有什么事吗？小精灵们踩着轮胎在路上行驶，严重违反了交通规则。原来是这样，我得呼叫工程救援队，呼叫指挥部。小爱汉字精灵骑着一个奇怪的东西行驶在公路上，看起来十分危险。收到，立即前来救援。出动吧，勇敢的工程车们！小精灵们踩着轮胎在路上行驶，严重违反了交通规则。我明白了，我会去调查一番的。小精灵们，不要玩了，你们快停下！这些调皮的小精灵，不理我就算了，居然根本不停下。不是我不想停下来，而是我好像刹不住车了。我摔倒了，刚才我刹不住车，这个轮胎一点也不好玩。还好你们现在只是摔倒了，要是出了车祸，那就后悔莫及了。我明白了，谢谢你提醒我吊车。在户外玩耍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好啦，汉字时间到了，我们开始学习汉字吧。的乌偶朵，看呀，这里出现了一朵花，朵字就像是一朵鲜花。小朋友，快去看一看，一朵花的样子是不是就像一个朵字呢？撇，横折弯，横，竖，撇，捺。的乌偶朵，花朵，一朵朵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一凹腰，小明减肥成功了，他开心地举着手，露出了自己的腰来，又对着镜子照了又照，他这个样子就像是腰字。小朋友，你知道腰在哪里吗？撇，横折钩，横，横，横，竖，横折，竖，竖，横，撇点，撇，横。一凹腰，
腰部，柳腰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坡，这里的山坡上有一棵小树，山坡下还有一棵高高的大树，比山坡都高，这就是坡字。你爬过山坡吗？横竖提横撇撇竖横撇捺坡山坡陡坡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是沉，左边是3点水，右边有一片大海。这条船坏了，它慢慢地沉没了下去，这个样子就像是沉字，你记住了吗？点提点横撇撇横折弯钩。是沉下沉沉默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是深，这是个什么壳呢？慢慢的从壳里伸出了一个头和4只呀，原来是一只乌龟，这个样子就像是深字。撇竖横折横竖。是伸手伸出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花朵，春天院子里开着5颜6色的花朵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腰部，爸爸最近很累，腰部都开始痛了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山坡，牛羊散步在山坡上吃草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下沉，水里一块小石头正在缓缓下沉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伸手，地道里黑漆漆的，伸手都不见五指啦。该你读啦，开始读吧。